你死了，我还会让万仙门的所有人陪葬，即便是你万仙门的一条狗也绝不放过。萧炎身中魔毒般，美杜莎当场暴走，硬生生的将蝎鼻炎撕裂。此刻的美杜莎到底有多在乎萧炎呢？我们书接上回，在小医仙打败蝎鼻炎后，直接将自己的恶难毒血打入了蝎鼻炎体内。随着小医仙手印的结冻，蝎鼻炎体内的恶难毒血顿时砰的一声爆裂开来，最后化为无数丝血滴侵入了后者体内血液之中。而当恶难毒血融进蝎鼻炎的血液之中，蝎鼻炎的身体猛然一颤，旋即连皮肤都是变成了灰紫颜色。此时的蝎鼻炎只能拼命地催动着体内斗气，但那毒血却是已经直接侵入进了其血液之中，在血液循环之下，几乎令得他身体每一个部位都是被毒血所侵染。如果在蝎鼻炎全盛状态下还能将恶难毒血驱逐体外，但是经过和小医仙的大战，他的体力和斗气已经消耗的几乎大损，现在就算拼命抵挡也已经为时已晚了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恶难毒血已经扩展到了全身，眼看快要入坟的蝎鼻炎当即冷声说道：老夫今日或许的确难逃一劫，不过想让老夫死，你们也要付出血的代价。话音刚落，谢碧炎突然冲着萧炎等人露出一个狰狞残忍的笑容，而他的身体更是涌现出一个个血泡，密密麻麻的涌现其皮肤之上，而且血泡之中还能看见翻腾的血水。美杜莎看见谢碧炎的举动，以为他要自爆，便赶紧令众人撤退。要知道，一名斗宗强者的自爆，那伤害可是无法估量的，轻者重伤，重者可能会当场立粉。但是就在众人撤退之际，谢碧炎的身体却是再度诡异的缩小了起来，意料之中的自爆也并未出现。就在这时，谢碧炎的嘴巴猛地一张，旋即一道宛如惊鸿般的漆黑光芒瞬间在嘴中爆射而出，攻击的方向正是萧炎众人。面对着蝎鼻炎这突然间的拼命攻势，小医仙和美杜莎也是有些措手不及，关键时刻只来得及将体内斗气运转在体外，在身体之前形成极度强悍的斗气防御。就在蝎鼻炎的攻击来到小医仙和美杜莎面前之时，却突然改变了方向，因为蝎鼻炎的目标不是他们两个，而是一边的萧炎。萧炎感知到了危险，其身体的斗气便直接涌现出来，而就在斗气刚刚涌出的刹那间，那道攻击便是猛然而至，最后夹杂着一股令人作呕的腥气，狠狠地射进萧炎护体的斗气之中。在蝎鼻炎的攻击和萧炎护体斗气的碰撞之时，最终蝎鼻炎的攻击毫不客气地狠狠地撞击在了萧炎身体之上，而这个攻击并未产生丝毫的力量，却消失在了萧炎皮肤中，那侵蚀的皮肤处还留下了一块拇指大小的黑斑。美杜莎看见这一幕也是傻了眼，随后就问小医仙这是什么东西。小医仙说道：“这是魔毒斑，魔毒斑是出云帝国修炼毒斗气的一种阴毒招式，能够将全身毒斗气凝聚在一起摄入敌人体内，最后形成一块黑斑，这块黑斑会不断的释放毒线，而当这些毒线遍布身体每处穴位时，那中招之人体内经脉便是会迅速溃烂，最后受尽无尽痛苦缓缓死去。但是他们一旦施展此招，那施展之人的毕生斗气便是会随之散去，最终变成一个废人。如果是斗王或者斗皇施展此招，小医仙还能为其化解，但这是斗宗施展的魔毒斑，就连用毒高手的小医仙也无能为力了。”美杜莎当即大喝让蝎鼻炎交出解药，而蝎鼻炎在施展了魔毒斑后本就活不了多久了，更是把美杜莎的话当做了笑话，毕竟能让萧炎下来陪他也算非常值得。更何况蝎鼻炎看到美杜莎这么着急，肯定猜得出此人对他非常重要。此时的美杜莎脸颊冰寒，先手直接握住蝎鼻炎的臂膀，然后猛然一扯，漫天鲜血飞溅，后者的那条手臂直接被他生生的撕扯了下来。在经过一会的折磨之后，蝎鼻炎已经不像是一个人了，看到这人的嘴巴这么严实，美杜莎心中的杀意再度喷涌，声音阴冷的说道：你死了，我还会让万仙门的所有人陪葬，即便是你万仙门的一条狗也绝对不会放过。说完这句话，美杜莎用手直接插进蝎鼻炎的胸膛之中，先手猛然一握，心脏顿时爆裂开来，蝎鼻炎当场立粉。就在这时，美杜莎的杀意更加浓烈，本想团灭万仙门的人，好在萧炎的阻拦让美杜莎渐渐的冷静了下来。之后美杜莎更是心疼的说道：我带你回加玛帝国，若是古河不能帮你驱毒，那我便带你去大陆之上寻找能人帮你。这一下子把萧炎感动的差点哭了起来。随后萧炎说道：最擅长用毒的人便是在我们身边，还能去哪里寻人？小医仙也是告诉了萧炎如何解决掉魔毒斑，这说起来困难但也很简单，那就是找到斗尊强者，或许就可以化解掉魔毒斑了。萧炎听后也是陷入了沉思，要知道现在出现的斗宗已经是天花板级别了，斗尊强者现在依然是非常罕见的，如果要老在这里的话，兴许会有办法化解。现在距离魔毒斑爆发的时间还有半年，小医仙虽然不能化解魔毒斑，但他也是用毒高手，帮助萧炎延迟魔毒斑发作的时间的能力还是有的。在这一战中，美杜莎终于明目张胆地关心萧炎了。对于萧炎来说，这场战斗有利也有弊，